继续来关心您的身体健康。今年流感疫情降温缓慢，随着天气转凉，又即将来到流感的流行季节。高雄市卫生局为了加强防治观念，到各校园举办创意宣导活动，透过海洋局的吉祥物以及生动的短剧，带领小朋友了解勤洗手、戴口罩的重要，让口号落实于日常生活中。海洋局吉祥物三宝的带领下，大小朋友左摇右摆，让卫教观念透过快乐洗手操深植心中。因为今年全国流感疫情降温的慢，高雄市卫生局到各校园用创意加强宣导防治观念。流感这样子的一个病毒的感染，在幼儿以及老人或者是有其他的慢性疾病的人，他们的死亡率或者是致重病的比例是一般其他的族群的数倍以上，所以我们很希望所有的人都能够注意到这些重点。为落实流感防治，卫生局副局长特地带领小朋友透过观察洗手前后手上的细菌对比，来了解勤洗手的重要性，让口号化为实际行动。吃东西前要不要洗手？要。还有什么时候要洗手？上厕所之后。还有呢？看病之后。有出入这个公共场所，特别是人潮拥挤的公共场所的时候，可以戴上口罩。那另外就是不随意的用手触碰眼口鼻的部分。那在居家的环境管理的部分，可以时常以这个500 ppm 的漂白水作为居家的一个清洁。创意短剧活动融合互动性舞蹈，让学童轻松了解防治流感的重要，实际落实于日常生活中。而卫生局也提醒，今年接种疫苗从11月15号开始接受疫苗保护，就可离健康更进一步。记者张世明、夏小新，高雄报道。